朋友们好，今天是2023年3月25号，星期六。首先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很快做一下周末解美股。今天关键的是，末日博士表示，美国经济正走向上面的地狱，下一场危机堪比2008年。那么，比起加息，美联储降息更可怕。我们看今天主要的摘要。第一点，曾准确预测2008年金融海啸，被称为末日博士的知名经济学家卢比利，那么发出警告称，随着各国央行近期继续缩紧货币政策，那么经济正面临另外一场金融危机的风险。美联储官员本周加息，再次加息25个基点，为控制通胀。该行在去年一年已经累计加息475个基点。第二点，这标志着美联储历史上最激进的紧缩周期之一，并可能使经济面临三种不同的压力。那么首先，第一种，高利率很容易使经济过度紧缩而陷入衰退。那么第二点，这会减少家庭和企业的收入。那么其次，高利率意味着企业要应对更高的借贷成本和不断减少的流动性，这对资产价格构成了压力。那么去年由于美联储加息，美国股市暴跌20%。最后，高利率正在给在低利率时期积累起来的巨额私人和公共债务施加压力，包括家庭、公司和政府。那么第三点，很多人觉得货币宽松就是好消息，但事实正好相反，美联储停止加息才可怕。那么为什么呢？我们看一下，美联储停止加息甚至开始减息，首先就意味着这个系统性风险已经存在或者开始了。那么其次，经济下行的速度会非常的快，目前美债收益率曲线倒挂是40年来之最。那么上一次倒挂如此严重还出现在上世纪80年代美国经济滞胀的时候，但一般来说，在收益率曲线倒挂由负转正的时候，才是美国经济衰退的时候。那么如果收益率曲线告诉你一场危机正在发生，然后它逐渐转向，这往往意味着危机的条件成熟。我们看这个曲线就非常清楚，从历史上看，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就是10年期国债收益率减去3个月的这个利差这一根曲线。那么另外一个曲线就是这个联邦基准利率，所以大家看一下，我们这里头这个大家显示海湾战争，那个2000年网络泡沫、金融危机，那么还有那个新冠病毒，还有目前这个倒挂非常的严重。从这个曲线非常的清楚，每一次这个倒挂出现的时候，由负转正的时候，这个时候实际上联邦基准利率已经开始往下调了。所以说这个阴影部分表示的就是经济衰退。所以当联邦基准利率来到最高值的时候，并没有开始经济衰退，而当联邦基准利率开始降息的时候，而这一个倒挂由负往正往上走的时候，这个才真正开始经济衰退，也就是股市实际上是最后的一个跌，就是说就到底了。这个地方2000年金融那个网络泡沫，同样的也是当降息开始以后，这个利率倒挂来到正值的时候，才开始经济衰退，股市见底，就是说那么这个是金融海啸。同样的，那么这个新冠疫情这个时期比较短，它因为比较特殊，不是真正的经济周期形成的，那么是一突发事件。那么这一次这个倒挂非常的严重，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负的值非常大。那么目前实际上已经开始这个倒挂已经开始开始缩小了，就往这个正的方向开始走了。那么什么时候类似这个地方转正，那么联邦基准利率开始往下的时候，这个才是真正的这个经济危机、经济衰退开始。这就是我们这儿说的。那么目前就是说，甚至于当前面临的是不是系统性风险，目前这个问题也存在争议。那么有一些人会说，如果不是系统性风险，为什么监管，就像我们 Fed 要出手担保所有的存款，叫美国政府，这是多年来对抗
危机积累的经验，一旦出现银行倒闭的时候，就像上礼拜那个硅谷银行还有那个 CS 那个瑞士信贷，还有那个第一共和国银行，那么这个时候监管政府部门就要出来出手，防止这个风波的蔓延，这就是上礼拜发生的事。我们看最后一点，目前美股显然还没有跌透，这是个非常明显的一个趋势，不论是估值、情绪、仓位、数据，这些都不支持。现在很难想象，像4000点，也就是目前这个标普所在的这个位置，这个位置，4000点左右就能说这是见底了吗？那么美股再一次大幅下跌的风险怎么样演绎？目前市场一般认为，可能是通过美联储的政策失误，可能是通过金融市场的巨震，可能是通过信贷条件的缩紧，也可能是所有上述因素的叠加导致美股大幅下挫。实际上很有可能是上述因素的叠加。我昨天尤其是跟江明讲过，就是说这个美联储政策的失误已经发生过一次了。它本来大家如果说你最近几年关心这个股市，就知道本来那个加息的时候，就是说应该是2021年4月份5月份的时候，那个通胀已经开始抬头，就应该开始加息，但是当时由于政治方面的因素，美联储没有加息，一直推迟到2022年3月份才开始加息，那一次就是个非常非常重大的一个政策失误。那么同样我昨天视频也说过，实际上目前这个降息实际上也是太晚了，也是个政策失误，实际上已经大家在演变的时间回过头来看，我们就可以知道美联储这个降息的这个步伐也太晚了，也是个比较大的失误。而且目前这个金融市场的巨震很有可能正在发生。实际上大家可以看一下上个礼拜那个欧洲银行也是非常非常的不好，那么德意志银行实际上已经是重挫，就是说所以一般专家就认为德意志银行会不会成为下一个瑞士信贷银行。所以说下个礼拜一很有可能这个美股这边的银行股也会重挫。因为目前西方金融市场对美欧银行业的前景非常的缺乏信心，所以任何一个风吹草动都会导致这些储户这些存钱的，就是说挤兑或投资者恐慌出逃，而一旦发生这种情况，对任何银行来说都是灾难性的。所以我就是说为什么会这就是有可能是美联储失败的政策加上这个金融市场的巨震，也有可能是通过这个信贷条件的紧缩，所有的这些因素加在一块儿，会导致这个美股大幅的下挫。我们拭目以待，由于时间的关系我们就不多聊了，我们很快的给大家看一下目前下个礼拜这个股市怎么样走法。我们看一下标普500指数，实际上礼拜五在上涨0.56%，目前我这个地方画了一个收敛三角形，非常的明显，它现在取这个中间，就是说这是一个黄金分割法，大家看一下目前的位置实际上是取这个黄金分割线38.2%的位置，大概就是4000点左右，这个位置就是我们前面说的，目前来看，实际上你从均线就看得非常清楚，这个是年线、半年线，这个是生命线、季线，这个是月线，这个是10天线，这个是5天线，目前实际上礼拜五收盘的时候它站上了除这个季线之外所有的均线，而且站上这个年线，就是说所以下个礼拜这个年线就是个比较重要的一个观点，就是个观察的一个重点，也就是3932点左右这个位置。我猜想礼拜一礼拜很有可能要重新测试这个点，因为这个我们刚刚说过那个欧洲那个德意志银行实际上已经引起了一部分恐慌，就是说很有可能下个礼拜一开盘那个美国的那个银行股也会重挫，就是说所以你看能不能守住这个年线应该是个比较大的一个看点。就是说我们再看道琼斯，那么道琼斯实际上上个礼拜五也是上了0.11%，道琼斯目前
看一下礼拜五，它还没有站上年线，这个年线大概是32358点，还没有站上，就是说，所以这个道琼是比那个标普五百要弱一点，而且它也没有站上这个所谓的，这个月线，还有生命线，还有包括这个半年线，所以道琼是目前是比较弱的，就是说，我猜想礼拜一。因为这个道琼斯里头银行股的成分还是比较多的，如果银行股下午礼拜一开盘重挫，那么它很有可能破这个五天线跟十天线，就是说这个道琼斯，我们拭目以待。我们再看纳斯达克综合指数，纳斯达克综合指数礼拜五，昨天收盘的时候上了0.31%，这个纳斯达克综合指数倒是比较强，它目前就是说。站上所有的均线，包括甚至五天均线，这个是年线，所以这个纳斯达克综合指数目前还是比较抗跌的，它基本上快形成一个短期的一个包括长期的这个多头正在形成的过程中，但是会不会因为这个银行，这个金融矩阵，包括我们前面说的一些其他因素，那么这个会不会下挫？重挫我们拭目以待。目前比较重要的一个支撑位置就是说黄金分线23.6%的位置，大概是11530点左右，我们拭目以待。我们再看一下费半，那么费半好像这个是收跌的，就是说礼拜五是下跌1.67%，不过这个费半指数它本身这一波反弹就非常强，大家可以从均线就非常清楚，到目前这个半年线跟那个年线已经形成这个黄金交叉往上了，就是说，我前一段时间也讲过，到目前离这个牛跟熊的分界线3247点，前几天非常非常的接近，但是它目前来到一个圆弧底的颈线的位置。这个位置很明显是没有过的，它只有一天站上了。我当时在这个地方就说过，很有可能这个颈线的位置它过不了。所以说，到这个费半，这里头主要是些半导体行业，大家注意，这里头就看那个 ChatGPT， 这个市场还会不会继续有这个资金往里头进来？如果说因为这个目前这个 ChatGPT 是非常非常的热，不管是硬体还是软体，就是说，如果说这个热度继续。保持目前这个态势的话，那么有更多的资金进来的话，很有可能这个费半跟前面那个三大指数，走出个。